胆怯，总是徘徊犹豫不决。谎言过了几个字夜，曾经幻想模糊遥远。破验证不容易改，那逐渐退却独特色彩。2点一线循环，被遗忘在角落的那个梦，始终还对生命有热切的渴求。午后，云层大雨迎接喧嚣的日落，醒后又找回属于自己的执着，承载着信念不会再回头。